超级大国约纳兹联盟忽然派遣空军侵略与其接壤的阿尔蒂加共和国，第6师团轰炸了共和国首相官邸，逮捕了该国元帅克鲁兹将军。对于大国无视外交规则，强行越过他国国境，逮捕他国国家元首的异常事态，在国际社会引起了一片哗然声。联邦总统在记者会宣称，大国的正义是神的正义，是全世界的唯一正义。此次事件不过是本国为履行世界警察职责，为维护世界人民大和平做出的一点点小贡献。联邦政府正式宣布，克鲁兹是卑鄙的罪犯，经营着制毒贩毒的秘密组织，逮捕他，对其加以制裁是本国的正当权利。近期，克鲁兹将会在联邦法庭上接受最公正的审判。总统进行这番发言后不久，身陷囹圄的克鲁兹忽然开始发病。与此同时，黑杰克收到一名神秘委托人邀约，居然在联邦北方国界的大瀑布旁见面。委托人是一位黑皮美女，名叫玛利亚，她带来了一整箱现金，共计50元美子，作为怪医先生的诊疗费，还要求他在他们指定的酒店里等待1周才能见到病人。如果到时候玛利亚没来，这一箱子钱全归黑杰克。这些年来，黑杰克遇到的奇怪委托不在少数，在酒店悠哉悠哉的前1周就能得到一笔横财，这交易也挺划算的。他没去关注国际大事儿，不知道联邦军队押送克鲁兹时，居然在光天化日之下遭到了一伙武装歹徒袭击，克鲁兹竟被劫走。总统得知此事后大怒，开庭前被告居然不见了，实在有损本国的威严和正义。总统当即下达特别命令，不惜一切代价也要在开庭前带回克鲁兹，其他人格杀无论。另一边，黑杰克等到最后1刻钟时，玛利亚终于匆匆赶来，没说几句话就晕倒在怪医怀里。黑杰克赶紧展开救治，发现他的左眼中了枪，导致左眼眼角膜损伤，伤口只是随便处理了一下，还流着血就跑来找自己了。黑杰克只能给他打一针镇痛剂，稍微缓解一下剧痛。玛利亚身体素质极好，没多久就苏醒过来。原来她是阿尔蒂加共和国陆军小队长玛利亚上尉，她和战友们袭击了联邦军队，救出了克鲁兹将军，要将他送回国。为了取信于人，玛利亚在黑杰克面前脱下了衣服，露出遍布全身的可怕伤疤，这是军人的勋章，任何伤痛和折磨都无法摧折他钢铁般的意志。从那晚以后，黑杰克便一直跟随玛利亚行动，直到他的热情燃烧殆尽为止。克鲁兹将军被诊断为癌症晚期，最多还能活1个月。玛利亚等人不惜一切，想尽可能的延长将军的生命，将他送回祖国。将军是我们的希望，不能让他背负罪犯的污名，死在敌国境内。这是玛利亚的心愿，也是所有共和国战士的心愿。小队隐藏在森林深处，以躲避联邦军队的追捕。这只是缓兵之计，敌国已经算到他们想要穿越国境线，肯定会加强防守。将军营救小队由艾斯上校领导，黑杰克为将军进行诊断后，直言不讳地告诉上校，克鲁兹的病灶是甲状腺，癌细胞已经转移到全身，他现在身体极度虚弱，随时都有可能病危。将军真的无法再次踏上祖国的土地吗？面对上校的追问，怪医表示，移送时产生的震动会加剧病人的衰弱，可能引发急性心衰竭，到时候将军死得更快。黑杰克只能用吗啡来缓解晚期癌症患者的痛苦，但是使用吗啡也会加速消耗病人的体力，在这种反复的折磨下，将军实在撑不了多久。当天晚上，黑杰克在帐篷里睡觉时，玛利亚忽然浑身赤裸地钻进被窝，嘴里说着，保护你是我的任务，在作战结束前我一刻也不能离开你，便扑进了黑杰克的怀里。作为军人，他早就有了赴死的决心，不管什么时候都努力生存。但作为女人，她需要宽大的肩膀来依靠，让她能安心地流露出脆弱的一面。入睡前，玛利亚告诉黑杰克，克鲁兹将军是以毒枭的罪名被联邦政府逮捕的，但这不过是欲加之罪。将军为自由和独立奉献了一生，最后却被钉上了耻辱柱。这是大国对小国施加的暴力。他们之所以让克鲁兹将军垮台，只是为了让阿尔蒂加共和国再次陷入内乱，趁机军事介入，浑水摸鱼。真正的目的其实是共和国拥有的石油利益。对这些政治上的事儿，黑杰克并不关心，他是医生，只要为病人负责就好。另一边，联邦政府利用通信卫星在森林里发现某一区域聚集了20多个体温33度以上的生物，虽然可能是狼群或熊，但为了以防万一，总统下令出动兰夹克部队。第2天天刚亮，玛利亚就穿戴整齐，和战友们准备行动。她将自己的随身配枪送给黑杰克防身。消音螺旋桨直升机在黎明中出现，带来了特种精英兰夹克部队。救援小队的监听器听不出动静，雷达也没有显示敌人行踪。这群特种士兵忽然从天而降，投掷炸弹轰炸了营地。他们装备精良，训练有素，而且人多势众，救援小队根本不是对手。很快，营地就化为了一片火海，许多战士倒在了枪口下。黑杰克背着将军，在玛利亚的掩护下开始撤逃。他们将越野车飙到最快，从兰夹克部队中撞出了一条路。上校也带着几名战士，开着车暂时逃出敌人的包围圈。英勇的共和国战士甚至用火箭筒击落了2架直升机。救援小队一直逃到晚上，躲藏在一处水潭边。将军遭受如此颠簸，憔悴到好像随时会死去。他对怪医说：“抱歉，我真的不行。即使是生不如死的疼痛，我都可以忍受。独立战争时，我吃过不少子弹，
被抓后也经历了各种严刑拷打，但现在我真的不行了。这段时间以来，将军开始频繁地做着一些莫名其妙的梦，醒来后才发现那都是些悲伤的妄想而已。阿尔蒂加在那些藏于地下的石油被贪婪的强盗盯上之前，是一片被向日葵淹没的美丽家乡。然而战火燃尽了一切，昔日的美景化作泡沫破碎，欢快的歌喉被硝烟窒息。作为祖国养育的一名人子，克鲁兹的童年早早死去，只剩下愤怒驱使着他不断挥刀砍下那个无法战胜的敌人。数十年再如一梦，将军现在只求速死。然而支持他的战士们不答应，如此多的流血牺牲都是为了把将军送回祖国，哪怕他只能在祖国的土地上活1秒，也足以给共和国的战士们带来反抗强权和霸道的勇气。玛利亚再三恳求怪医给将军做甲状腺切除手术，务必让他能多活1秒是1秒。佩杰克长叹一声，这可是一件非常困难的挑战。他们没有医院的设备，甚至缺少照明。如果真打算动手术，只能依靠头顶的月光。幸好今晚是满月，要在月亮消失前决出胜负啊！佩杰克利用随身携带的紧急手术用品以及战士们的军用药物，让大伙儿把所有餐具和容器都集中进行沸水消毒，把担架和迷彩布拼凑成手术台。准备好绷带和纱布后，甲状腺病灶切除手术正式开始。玛利亚表示，如果需要输血，她随身可以献血，因为她是将军的女儿，他们的血型完全一致。眼下不是输血的问题，手术中尽量避免大量输血，他流出的每一滴血都会消耗体力。这个濒死患者的体力消耗直接关系到他的生死。怪医避开粗大的血管，沿着皮肤和肌肉的纤维，尽可能的快速准确的操作手术刀，只为了减少患者的出血量。手术紧张的进行着。不妙的是，兰贾克部队正在森林里搜索，救援小队安插的哨兵很快就被特种精英抹杀掉。黑杰克已经找到了病灶，正在紧张的进行切除。为了给手术拖延时间，上校率领幸存的战士们向兰贾克部队发起了反扑。他们给玛利亚、怪医和将军留下一辆车。手术结束后，立即向边境线逃离。古老的森林被杀戮和硝烟弥漫，上校一行人很快就壮烈战死，但他们也拖延了足够的时间，让黑杰克完成了手术。怪医并不感到高兴，因为这只能暂时帮将军缓解病痛。癌细胞早已扩散到淋巴腺以及呼吸系统，已经无力回天了。这不过是一场徒劳的手术。玛利亚开着车火速赶往边境线，途中她忍不住问怪医，昨晚为何要在床上拒绝他。黑杰克表示，昨天发生的事他都会忘记，不管是快乐也好，痛苦也罢，他的目光始终向着前方。玛利亚将这话理解成怪医对自己是有感觉的，他的个性和父亲一样，不管什么事儿都会拼尽一切努力，绝不放弃。如果作战能够顺利完成，那怪医先生可就要小心了。直升机的轰鸣声打断了两人的对话，联邦政府的追兵转眼变至，在这空旷的草地上，越野车根本无处可躲。到此为止了吗？最后关头，将军仿佛看到了少年时的自己，军装肃然，一腔热血捍卫家园，哪怕敌人铜头铁臂所向披靡。把枪给我，冲锋射击！他的垂死呐喊变成了玛利亚执行的最后命令。他飞身跳出越野车，架起火箭炮射向直升机，随着2声巨响，直升机坠地爆炸，一枚子弹也贯穿了玛利亚的胸膛。他只留下一句遗言：到米加尔的教堂和大家会合，便死在了黑杰克的怀里。怪医背着将军一路跋涉，走完了最后一段路。然而国境线上已经有一群联邦士兵拦截，总统的秘书带来特令，要当场击毙克鲁兹。他们已经找好了替身，用整容手术伪造成了将军。不管克鲁兹逃到哪里，联邦政府对他的审判都不会推迟。将军冷笑一声，脱下外衣，身上竟然绑满了炸药。他吓退大兵们，企图翻过边境线上的带刺铁丝网。大兵们想趁机开枪，黑杰克掏出玛利亚送给他的手枪，挟持秘书，让他阻止士兵。然而秘书根本不害怕，一轮齐射后，炸药尽数引爆，炸开了铁丝网。然而将军再也没法踏上祖国的土地，只剩下一只燃烧的断手挂在了焦黑的铁网上。黑杰克气得浑身发抖。秘书得意地说，即使你开枪杀了我，也解决不了任何问题，这是国与国之间的战争。怪医没有开枪，他唯一能做的就是狠狠揍秘书一顿，但又有什么用呢？越过国境后，阿尔蒂加的第一个村庄里没有夹道欢迎的人民，没有鲜花和彩旗，只有一座被轰炸的千疮百孔教堂。黑杰克朝天上鸣枪，作为迎接烈士们回家的礼炮。回到那座远离世间喧嚣的孤岛小屋后，皮诺克翻出了玛利亚等人的勋章。他问黑杰克，这些是护身符吗？用来保护什么的？怪医先生望着滔滔不绝的海浪，苦苦沉思着这个问题。以上就是本期全部内容，这里是草泥影院，感谢观众朋友们的关注和支持，下期视频我们再见。